中秋节威力彩加码两亿元，彩金上看六亿。现在不少人开始集资包牌，彩券行买气也增加了五成。威力彩六亿，那我是明天一定是中奖人。对，包中了。冲着六亿彩金而来，阿贝超有信心。中秋节威力彩再加码两亿元，让老板忙到手软。有不少人一买就是好几张。带回家，打算要在中秋夜里头边烤肉边兑奖。我想说今年来点不一样的，买个彩券，让大家边联欢，然后边兑奖，那一定很刺激。中秋月圆人团圆，发财梦更要圆。投注站的人气就像烤肉炉一样旺到发红，不少返乡游客也专程带了威力彩回家。因为我们在车站这边，所以很多是大包小包的行李的，就顺便买回家去，多了差不多50%有啊。加码的是什么？威力彩。对，六亿的。投注站买气沸腾，光是上个礼拜中秋节加码，就让台湾多了两位亿万富翁。难怪背着包包赶火车的返乡游客，说什么也要停下脚步来买张威力彩，让财神爷跟着回家。